绝了，每天吹海螺壳竟然能治打呼噜。各位老乡们，你们身边有那种睡觉打呼噜震天响还经常憋气的人吗？或者你们自己就是那个被老公嫌弃睡觉像拖拉机的女人？告诉你们一个神奇的消息，科学家发现每天吹海螺壳居然能治疗睡眠呼吸暂停。没错，就是那种海边捡到的海王里面吹的大海螺。什么鬼？海螺壳还能当药用？最新研究表明，演奏笛基里、杜管等管乐器的人睡觉时呼吸更顺畅。现在科学家们又发现了一个更神奇的东西，海螺壳。一项随机对照试验，就是很正经的科学研究显示，吹海螺壳是保持睡眠时呼吸道畅通的另一种方法，可以降低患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 OSA 的风险。 OSA 是个啥？简单说就是睡觉时呼吸会突然停止。全球近10亿成年人都被它折磨。想象一下，你睡得正香，突然就不呼吸了，身体拼命挣扎要醒过来，这种感觉比最恐怖的鬼片还要吓人。海螺壳 vs 深呼吸，谁更牛？研究人员找了30个患有中度 OSA 的倒霉蛋，一半人练习商克印度传统的海螺吹奏法，另一半人练习用鼻子深呼吸。结果呢，吹海螺的那一半睡得更香，第二天醒来也更精神。印度斋普洱永恒心脏护理中心的肺病专家 Krishna K. Sharma 说， OSA 的标准治疗是用 CPAP 机器，就是整夜戴着面罩往脸上吹气，保持气道通畅。虽然有效，但很多患者觉得不舒服，坚持不下来。说白了，就是这个机器太折磨人了。谁愿意每晚戴着个面罩睡觉？海螺壳的神奇原理。那么吹海螺到底是怎么治病的？参与者每周5天，每天用传统海螺号练习15分钟。开始前，每个人都上了一堂正式的瑜伽课。吹奏海螺的方式非常独特，沙尔玛解释说，具体怎么吹呢？深吸一口气，然后通过紧闭的嘴唇用力持续呼气。这个动作会产生强烈的震动和气流阻力，可能会增强上呼吸道的肌肉，包括喉咙和软腭。这些部位正是 OSA 患者睡觉时经常塌房子的地方。原来如此，就像做健身一样，通过吹海螺锻炼呼吸道的肌肉，让它们变得更强壮，睡觉时就不容易塌陷了。效果简直不要太好。6个月后，练习海螺的那组人报告说，第一，白天困倦感比深呼吸组减少了 34%。 第二，每晚呼吸暂停次数最多减少了5次。第三，睡眠时血氧水平显著提高， 34% 的改善。这个效果比很多药物都要好啊！想想看，以前白天昏昏沉沉像行尸走肉，现在精神抖擞像打了鸡血，这种生活质量的提升简直是质的飞跃。当然还需要更多研究。沙尔玛也很诚实，承认这项试验规模较小，而且没有采用盲法，就是参与者知道自己在做什么。
但是结果确实有临床意义。他和同事正计划在几家医院开展更大规模的试验，想在更多样化的人群中验证这个发现。我们特别想把吹海螺疗法和 CPAP 机器比较一下，看看对更严重的 OSA 有没有用。最后的话，大自然永远是最好的医生。姐妹们，这个发现告诉我们什么？有时候最简单最古老的方法可能比最高科技的设备还要有效。一个海边随处可见的海螺壳，经过几千年的传统练习，现在被现代科学证明真的有治疗效果，这不是很神奇吗？当然，如果你有严重的睡眠呼吸暂停问题，还是要先去医院看医生。但如果症状不算太重，或者作为辅助治疗，为什么不试试每天吹15分钟海螺呢？比吃药便宜，比机器舒服，还能顺便练练肺活量。说不定哪天你还能吹出美妙的音乐呢。谁说治病一定要花大钱？有时候大海已经为我们准备好了最好的药。不过记得买个质量好的海螺，别买到假货，毕竟这可是关系到你睡眠质量的大事啊。谢谢大家，谢谢。我们下期再见啦。